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洪志，我的喉咙刚刚被口水噎住了，那我还是要讲，就是这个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，赢回力量哈，有很多的方法跟工具。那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圣多纳释放法哦，是这个里面他所提到的哦，就是在发生的事情上面当中哦，发生这件事情可能是争吵，可能是一些纠结，可能是一些烦恼，去找找看有没有这三个状态。第一个，我在上面可能会缺乏一些安全感，这件事情让我缺乏安全感。第二个，发生这件事情，我有没有在想要控制某一些事情？第三个，发生这件事情，有没有在找一些认同，找一些这个同情，找一些认同？先去觉察这个。那刚好我前几天在上这个《入菩萨行论》，有再一次讲到贪嗔痴嘛，这佛家的三毒，是不是就很呼应？你看贪呢，就是有没有缺乏安全感？很多东西我们会贪心，是这样，我想要是想满足自己嘛，缺乏安全感。然后嗔呢，会起那个嗔心，会起那个想要抢夺的心，有一些恨意在里面，是不是很像？或许是想要找一些什么？想要控制，有没有？然后吃哎，刚好对应到无知嘛，然后无明嘛，哦，或者是不懂嘛，就会想要找认同啊，想别人来认同你啊，我做这件事情是因为怎样怎样，我想要找认同啊。所以事实上，我们是可以从每个事件上面去释放这样的能量的哦，在圣多纳释放法里面讲到的。你只要愿意去告诉自己，我要从这个事件上，你有觉察到哦，这是我的贪心哈，我的缺乏安全感在里面，我要释放掉我对这个事情的那个安全感，我对他的那种不安的感觉，或者是我对这个事情上面，我觉察到啊，我有一些嗔心在里面，我有一些这个一些想要控制的心态在里面，所以我要释放掉我想要控制它的，让它顺流的。释放掉这样的一个能量，你就要告诉自己，我要在这个世界上释放掉这个能量，这样就 OK 了。然后在第三个，或许你觉察到的是，哦，我在上面，我可能要，我在这些事件上面，我居然是在找认同，就让自己很辛苦啊，因为要证明啊，因为要证明，然后要去举证，要去说明，要去说服，哇，那很困难啊，也很过程也很不舒服啊。所以有一些什么痴在里面，有一些无明在里面，那我们就把它释放掉哦，我不要在事件上再去证明自己，我不要再找认同了，我就去释放自己。好，当你在这些事情上面，我们在每一件事情上面都这样子的去做释放，然后不断的去把这些遗漏的能量赢回来。OK， 释放掉不安全感，自然我们对事情就会更有安全，对我们自己就会更安心嘛。你释放掉这种控制，自然我们就可以让事情更顺流嘛，更顺心嘛。你释放掉对事情的找认同，自然我们就会更愿意去做到我们能做的事情，而不在意别人的眼光嘛。因为我们知道，我们做的事情是真正的在这个对的道路上面 ，OK 吗？所以就是分享给大家这个圣多纳的释放法，在觉醒的三个步骤里面，中间的这个叫做赢回力量嘛。哦，觉醒第一个就是觉察，这是什么能量在影响我？第二个运用工具法，那工具法有很多，今天讲的就是圣多纳的释放法。那第三个就是要感恩整个的过程，那感恩。就是要感恩自己，自己的大我，自己的链接，自己的上帝，自己的佛祖，你的高灵，再来就是感恩所有人。拜拜。